大白素贞，赶来仙山稻草。哎呀，仙翁啊，素贞死不足惜，可他我那去了，就无有回身指望了。愿你痴情可感，又见身怀有孕，此你领旨下山去吧。多谢仙翁。我师父等你多时了。请施中随我去之禅堂，老身将你堕入苦海，不能自拔的前因后果将与你评。师父有待施些什么吧。你若不信，且睁大双眼看看我的身长。端阳佳节，你是怎样劝你妻子饮酒？饮酒之后又是怎样被他现行吓死？吓死之后他又是怎样去仙草将你救活？这桩桩件件俱在我的手掌之中。 这是真的吗？我乃一方教长，岂能骗你？我家娘自己将我吓死，又将我救活，是何道理？是何道理呀？他将你救活，不过是盼你青春年少，容貌俊秀，一旦青春不在，定然将你吞吃腹纹。走，这便如何是好？师父了，救我一救吧。欲想斩断孽缘，唯有修真养性，入我空门。这随我来。Thank you.
女菩萨，你们是来烧香的还是来还愿的？一不烧香，二不还愿，我们来是向你们要人的。送花魁啊，哈徐仙依然看破红尘，小霸为三，他是断然不能随你回去了。